一整夜不平静的这个台风夜啊，那么呢，当然了，今天呢虽然台风出海了，但是呢，我们要特别提醒，今天的焦点我们要从呢，在这个东北部、东北部呢，转移到整个西半部地区，尤其是在中南部地区了。好，我们首先呢，先从这个警报区域图我们就先来告诉大家，凯米台风呢，昨天我们看到整个路线一路走来摇摇摆摆，甚至呢，昨天它就已经在家门口，离花莲呢，事实上呢，离陆地就只有20公里，但是它就在这边打个转，因此呢，最后它登陆的地点选择在凌晨0点的时候，在宜兰的南澳登陆，那么呢，一直到呢今天清晨，也就是呢4点20分的时候，从桃园的新屋出海了。那么呢，一出海之后我们可以看到，事实上现在呢，几乎还是呢，大部分几乎绝大部分的台湾本岛都还在呢整个警戒的区域范围之内。那么台风呢，凯米台风也因为一登陆，从一个强烈台风变成了中度台风，但是呢，整个7级暴风圈没有并没有呢缩小，现在整个7级暴风圈还是在250公里，所以呢，按照它现在的行进速度，因为现在的速度有比较快，因此预估整个暴风圈要脱离台湾本岛，差不多是在今天深夜朝11点或10点左右。但无论如何，我们呢一直在强调，凯米台风它的危险不在于它暴风圈本身的环流，真正要注意的是它呢即将离开台湾之后，随之而来带上来的红台尾，也就是呢强劲的西南气流。事实上呢，从昨天深夜开始，在中南部地区已经呢下起了非常剧烈的降雨。从昨天晚上10点以后，每个小时的时雨量都是50、60。当凯米台风一登陆之后，每个小时的时雨量几乎都是在70、80、90，甚至破100的时雨量是持续在下着的。所以我们接下来就从雷达回波图要告诉大家了，事实上呢，整个中南部的危机现在才正要开始而已。怎么说呢？我们可以看到呢，北部跟东半部虽然今天上半天还是会有强风，还是会有较大的雨势，但随着台风逐渐的远离，事实上呢，北部东半部的风跟雨在今天是会逐渐的小下来了。但是呢，整个西半部，尤其是在苗栗以南的部分，我们从雷达回波图当中，您可以看到一条又一条呢，这个红色的雨带会不断的冲击，不断的袭击在中南部地区，不管是平地，尤其是山区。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要告诉大家，现在光是一个时雨量的部分，在高雄的茂林山区有92毫米。那么刚刚熟立呢6点多钟在报气象的时候，高雄茂林呢是时雨量来到121毫米，而屏东山地门现在的时雨量78毫米。那如果说这样的一个时雨量你还没有概念的话，我们就要来看看，从今天的凌晨0点下到现在7个钟头，到底下了多少雨？我们从单日的雨排当中我们就要来看整个单日的雨排的这个雨量累积图，您就可以发现，整个雨最多已经呢紫到发白的是在哪里？没错，就在中南部的山区，最多嘉义竹崎这边下了460毫米，7个小时下了460毫米，已经快逼近500毫米。也就是说呢，7个小时就超大豪雨了。那么呢，在眉山也是超过了401毫米，整个高雄山区、屏东的山区，还有南投的山区，全部超过300毫米。而这样只是刚开始，因为现在才礼拜4，目前才早上的7点钟而已，所以我们透过呢色调强化的卫星云图，我们就要来告诉大家，为什么其实呢整个凯米台风真正的危险是在它的红台尾，因为我们说了，它是整个西南季风整个季风潮所产生出来的台风，所以后面你有没有看到这些长长的红台尾，这一整条
桃红色到变白的这个地方，代表的都是非常剧烈的对流，而这样的一个剧烈对流里面有强降雨、剧烈降雨、雷暴都是在其中。而随着台风远离，这整条尾巴就会被带上来，不断的袭击中南部地区。而我们要告诉大家的是呢，像这样的一个剧烈降雨，不管是在山区或是在平地，都会有灾情产生。山区当然会有土石流啊，还有落石坍塌，但是平地不要忘了，每天都有涨退潮。这样的一个剧烈降雨下到了都会区，下到了平地沿海，事实上都会没有时间宣泄，也都有机会产生海水倒灌跟淹水的灾情。那么因此就今天我们要透过风跟雨的示警，强调今天的雨量预估的部分，当然从整个台中的山区您可以看到，包括了南投、嘉义、台南高屏、台中还有宜花山区，还是今天超大豪雨警戒的区域。无论如何要特别警戒小心。风的部分呢，最高峰已经过了，但是呢，就今天来说，整个沿海还是呢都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那么同时，我们也要特别提醒，在澎湖的部分，现在的风力非常的强。台风逐渐远离之后，其实呢，包括今天的金门还有马祖，风跟雨都会呢明显的增强，尤其是在马祖的部分，更靠近台风的中心，都要特别的小心。因此，最后淑丽透过影响时程，再次提醒大家，今天礼拜4的一整天要特别小心的，就是中南部、澎湖都有剧烈降雨，山区会有大豪雨，甚至不排除超大豪雨。北部东半部午后其实降雨的强度就会明显的趋缓。那么呢，在礼拜5提醒中南部，其实今天一天，明天还有一天，虽然明天降雨的强度略微减小，但是呢，这样的一个大雨还有豪雨的情况要一直持续明天一整天。所以无论如何，提醒中南部的观众朋友们提高警觉。时间交给嘉如。好的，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早安啊！经过呢这凯米台风啊，在这个凌晨0点一登陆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的是啊，其实从昨天到今天，大家其实都有感受到这凯米台风的威力。那这凯米台风啊，在登陆之后，在刚刚呢4点20分的时候，也已经出海了。好了，这个时候这个关键的时刻，在这边要特别呼吁的，今天大家要把整个注意力跟焦点转到西半部，尤其是在中南部地区。那么事实上呢，中南部地区啊，已经下起非常惊人的这种剧烈降雨，而且现在只是个开始而已。那么因此呢，在今天来说的话，我们要特别提醒，也就是中南部，尤其是在云嘉以南的观众朋友们，要时时刻的提高警觉，因为呢，这种超大豪雨还有剧烈降雨，随时都可能为中南部，特别是在山区带来这种剧烈降雨可能带来的致灾性的灾害。所以呢，我们赶紧先从雷达回波图当中呢，我们就先来看看。那么事实上呢，凯米台风啊，昨天呢一路走来，尤其昨天呢，它的这个中心核心的这个环流啊，已经都到了家门口花莲这边，距离花莲陆地上啊，其实只有20公里。可是呢，它呢给花莲呢，这短短几个小时之内带来的灾情不打紧，它偏偏就不进去。因为呢，从这个路径上，您可以发现，其实呢，它就在呢这个外面这样打转了一圈，打转了一圈之后，最后在凌晨0点，今天凌晨0点，那么从南澳的地方登陆，一登陆之后呢，跨越了这个中央山脉、雪山山脉，然后呢，在今天清晨4点20分的时候，从桃园的新屋出海了。好了，那您可以看到这个过程当中呢，事实上，当然在整个，尤其昨天在登陆之前，花莲呢，还有这个宜兰，都是呢这种狂风暴雨的情况。那么目前来说的话，因为呢台风的中心已经来到了这个台湾海峡，因此我们也可以看到整个呢北部跟东
半部虽然还是有强风，虽然也是有大雨，但是明显就已经开始趋缓了。可是呢，因为现在呢，整个中心来到了这个台湾海峡，所以现在呢，整个逆时针环流的情况之下，目前整个西半部地区吹的都是呢强劲的西北风。另外呢，我们说了，就是呢，整个凯米台风，它后面跟的是非常强大的，也就是呢，它这个又大又强的红台位，事实上呢，顺着整个呢西南风，而且我们也可以说它就是西南气流，事实上也逐渐都被带起来了。因此呢，从今天凌晨0点一直到现在为止，短短呢5-6个小时，已经呢在这个中南部，尤其的嘉义这个山区，都已经下起了大豪雨以上等级的雨量，而且现在光是时雨量都已经呢，持续好几个小时，已经呢都是90毫米，而且是破120毫米这样惊人的剧烈降雨，一直持续在下。好了，接下来我们要先从警报单来看一下，就是呢，到底目前整个凯米台风它现在呢走到哪里，还有呢现在的警戒区域。我们从呢最新一报的警报单呢，您可以看到目前的整个呢凯米台风它的中心位置就已经来到了新竹的北西方，差不多呢30公里的海面上。目前整个暴风范围还是相当的大，7级的暴风圈还是呢在这个250公里左右。不过它的强度已经呢一登陆之后，受到台湾陆地的破坏，它已经从强烈台风变成了中度台风。当然呢，在这样情形下，今天一整天都还是凯米台风影响台湾呢风跟雨最剧烈的时候，甚至我们可以说，今天呢这剧烈跟破坏的程度更胜于昨天。那么，所以现在全台各地，包括台湾附近的海域，都是在警戒的区域范围之内。那么今天事实上有几个地方我们要特别提醒，一个当然就是中南部地区，尤其是在中南部的山区。另外还有就是呢，在这个台东呢，昨天呢，因为都是处在下风处，所以台东甚至呢，昨天都还出现了焚风的现象。但是呢，因为现在整个风向的改变，所以今天呢，其实台东也会有豪雨出现。再来就是几个离岛，今天呢，澎湖当然也是会有强风豪雨，但是呢，更要提醒的就是马祖跟金门。今天呢，随着呢这个凯米台风中心出海之后，那么呢金门跟马祖的风跟雨会明显增强。那么尤其马祖要注意，因为它是比较靠近凯米台风的中心。那么因此呢，今天呢，在整个凯米台风要登陆到大陆福建之前，那么马祖的风跟雨也会有狂风跟暴雨的情况出现。好，接下来我们要进一步来看的就是，那从这3天，凯米台风已经为全台湾带来了多少雨量了？你从这一张3天的雨量累积图当中，我们看到2个热区，一个热区当然就是我们说的首当其冲的东北部地区，另外就是呢在中南部的山区，这2个地方都是呢到目前为止凯米台风所造成最多雨的地方，而且雨量是相当惊人的。你可以看到太平山3天的累积是1184毫米，那么屏东的马家目前是累积了878毫米，茂林这边也有784毫米，那么阿里山775，那么台中市的和平742毫米。可是呢，我们要告诉您的就是呢，在中南部这边，其实整个累积整个降雨才要刚开始而已，已经都下了700-800毫米，现在才刚开始，没有错，现在才刚开始而已。以从昨天到今天来看的话，在屏东泰武的最大时雨量，你知道是多少吗？123毫米。现在最大的时雨量是多少呢？在高雄的茂林，现在1个小时就下了121毫米。如果光是从这个数字来看，那么您大概就可以知道为什么我们不断在强调，事实上呢，这个凯米台风它最危险的地方不在台风暴风圈的环流结构里面，而是呢在它后面所跟进来的
红台位，也就是呢整个西南气流所造成的伤害。所以这一点我们要特别提醒中南部的观众朋友，甚至就连平地都会区的朋友们，像这么剧烈的降雨下来，第一个呢，每天都有涨退潮，尤其在涨潮的时候，这样的一个雨根本没有办法顺利的排出，甚至呢，强烈的西南风进来的情况之下，还会有海水倒灌的情形。因此，今天不止山区呢会有呢致灾性的降雨，就连呢平地都要特别小心淹水的灾情。好了，那我们再来看看喽，到底呢风的部分又是如何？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次呢，以风力排行的部分，最大的阵风澎嘉雨14级。花莲也有14级，那么台东兰屿呢，还有苏澳是13级，秀林是有12级。那么从雷达回波图当中呢，我们也可以看这个阵阵的阵风啊，现在风已经不会更大了，因为呢，凯米台风现在已经变成了一个中度台风，但是后面紧跟着这个呢，红台位，也就是呢，现在啊，你可以看到西北风，还有呢这个西风、西南风汇流的情况之下，整个降雨就是在中南部地区，今天一整天，明天再有一天的时间。事实上呢，这种剧烈降雨是持续性的，不断的在下。所以刚刚我们说了，在茂林这边就有121毫米这样的时雨量，屏东三地门现在呢也有92毫米。我们呢再从这个一天呢，光是一天的排行当中，我们就要来告诉大家，短短6个小时下的多少？短短6个小时，嘉义、竹崎、奋起湖这边就下了400毫米了。那么呢，在眉山这边也有339这样的一个数字，我们是要告诉大家，什么才刚开始？什么叫做才刚开始而已？6个小时下400毫米这样的一个雨量。因此呢，从卫星云图当中呢，我们就要告诉您，凯米台风现在开始出海，也准备要远离了。有没有看到这后面跟上来的，就是俗力所说的红台位？红台位的危险远比台风环流本身还要来的危险。为什么？我们再从色调强化的卫星云图来告诉大家，因为这个整个都是呢西南季风，整个西南气流，有没有看到这红紫到发白的这边里面都是非常剧烈的对流，里面呢都有呢非常明显的雷电。那么因此在这样的情况之下，顺着的这个凯米台风逐渐的远离，然后呢整个红台位上来，那么因此这些旺盛的对流跟水汽都会被带到中南部，尤其是云嘉以南的部分。那么因此呢，我们也特别提醒大家，在整个今天的雨区预报当中，您很容易的就可以发现，北部跟东半部的降雨，其实呢，随着台风远离，逐渐的会缓和下来。但是中南部的豪大雨的现象一直持续下去，而且呢，这样的一个情形还要到明天，几乎还有至少半天以上的时间，还要下到礼拜6。所以特别提醒观众朋友，尤其中南部的朋友，严加戒备了。好的，所有观众朋友，大家早安。确实呢，现在很多人关心的就是凯米台风它的最新动态，以及它的台风中心现在究竟走到哪里了。我们先带大家来看呢，其实凯米台风呢就在今天的凌晨0点，也就是呢昨天深夜的24点的时候，它的中心呢是一度的呢是从这个宜兰的苏澳这一带来去做宜兰的南澳一带登陆，而这个登陆的过程当中可以说是非常的曲折哦，因为呢它昨天的傍晚开始，其实都是在花莲的外海附近来去做打转，这个点呢，一直到了深夜的时候，它登陆到南澳之后，一路的就穿过了这个北台湾的部分。而最新的消息就是在今天的早上，今天早上大概几点的时候？今天清晨大概早上的4点20分的时候，现在这个凯米台风的中心已经从新屋这一带出海了。现在呢，也因为呢，正是这个凯米台风它出海的过程，所以北台湾呢，其实现在刚好呢，它是一个空洞的地方，雨势上面来说，真的没有来的想象中这么来的大。
但是要留意的就是它当台风的中心出海之后，慢慢往北走的时候，现在呢下面这边的对流云系还是会持续上来，所以北台湾要注意，还是会有比较大的一个雨势。尤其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呢雨下最大、最明显的地方就在哪里？就在南台湾，像是南台湾现在呢，包括了高雄的冈山以及嘉义，现在时雨量都有将近100毫米，可以说是非常的惊人，而且这样的一个雨还会持续的下去。因此要提醒说，观众朋友绝对不能够掉以轻心，就是从今天的清晨一直到今天的下半天，累积的雨量可以说是非常的多。我们进一步就从雷达回波图跟卫星云图的整合带大家一起来看。你可以看到呢，其实现在整个台米台风它的一个中心位置就是刚出海而已，所以呢，现在整个台米台风可以说是持续的影响着台湾，而且是笼罩在台湾当中的。而现在呢，慢慢的后头这些的对流云系还是持续的在移入台湾上口哦。也因此呢，其实这一次会说凯米台风的影响可以说是雨的影响绝对是会大于风的，主要就是呢，它未来持续的在往北走的过程当中，后面这一边呢，整个西南季风所带上来一个水汽，还是会持续的影响到中部以及中南部的地区，尤其在中南部的山区，在这一次呢，气象署可以说是预估到山区的总雨量，恐怕呢是会来到1800毫米，所以呢，因此接下来整个中南部地区从今天开始，从现在此时此刻开始，其实才是雨势最大最明显的时候。不过在宜兰地区来说的话，因为呢现在整个台风中心已经逐步的登陆，也已经出海了，所以呢整个宜兰的雨势呢，其实在今天包括宜兰跟花莲雨势上面来说，从今天上半天到中午过后，慢慢的就会逐步的趋缓下来。但是还是要提醒说，观众朋友，尤其在山区比较脆弱的地方，一定要严加的注意整个台风所带来的一个降雨的情况。继续呢，我们就从雨量的排行带大家一起来看。我们来看从这3天来说哦，其实也只有短短将近50个小时而已。从宜兰，也就是整个台风影响最剧烈登陆的这个地方，在宜兰的太平山已经累积了超过1000毫米，来到了1172毫米。另外呢，在屏东的马家，屏东这边呢，可以说是从昨天的下半天一直到今天的清晨到深夜这一段时间，你可以看到整个雨量呢，在中南部地区是快速的累积的。在屏东的马家也来到了811毫米，另外一个就是在台中的和平也有729，嘉义的阿里山也已经来到了720毫米，这样的一个雨量累积是很惊人。现在呢，整个雨区的热区几乎是从北台湾逐步的转移到南台湾当中。进一步，如果我们从今天从凌晨0点到现在呢早上5点钟的这一段过程，它的一个雨量的累积图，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到现在整个的一个降雨情况的分布是怎么样在做转移的。你会发现的呢，就是从今天整个凌晨0点呢，台风中心通过从宜兰的南澳这边一路登陆过去，从桃园新屋出海这个过程当中呢，当然对于宜兰地区啊，还有包括一些桃竹苗山区带来一定的降雨，而且一定的风势。不过呢，在整个雨量累积最多最惊人的，就是在整个中南部的这一块，你可以看到呢，短短5个小时哦，已经累积降下多少？包括像是嘉义的竹崎已经下了380毫米，短短5个小时已经累积了380毫米，这样的一个累积雨量可以说是非常的惊人，而且这样的雨会持续的下去。此时此刻，整个的时雨量也非常大，有将近80毫米跟100毫米都正在下，也因此要提醒说，观众朋友绝对不能够掉以轻心。除了雨的影响以外，其实这一个台风呢，在通过的过程当中，整个的一个风影响也是非常的大。进一步呢，我们就从最大的阵风带大家来看，在昨天呢，整个台风中心通过的过程当中，包括了基隆的彭佳屿，从原本的11级来到了14级。另外呢，一个是在花莲市也有14级，而台东的兰屿13级，包括了宜兰的苏澳也出现了13级，还有花莲的秀林也有12级。其他呢，像是在整个西半部地区的沿海，因为呢整个台风的风场的变化之下，其实西半部地区沿海受到洒管效应的影响，温度是整个的一个风势上面来说，也都是出现有将近10级、11级的强阵风。因此还是要提醒大家，整个台风在出海而且持续往北上的过程，整个西半部地区的沿海还是会有比较强的风势跟雨势。我们进一步呢，就从整个风雨的市景要带大家一起来看。其实从风雨市景可以看到，从今天一天的雨量的预估，你可以发现呢，其实在哪些地方还是会有可能出现超大豪雨的，包括了就是在我们刚刚所提到的南投、嘉义以及整个高屏的山区。另外一个要特别留意的就是包括嘉义、台南以及高雄、屏东这些的平地，风势
雨势还是会持续下去，尤其一整天都会是一个强风豪雨的情况。另外再来看到的就是在风力预估的部分，从风力预估来说的话，基本上呢，在整个西半部地区沿海都还是会有9到10级。那另外呢，在东半部地区，昨天呢风势比较大的这个情况之下，慢慢的会已经有所的缓和下来，大概都是有8级到9级的阵风。而另外一个就是在所谓的兰屿绿岛以及恒春，也都还是会有11到13级。而最后呢，我们整理了几个影响的时程，要提醒所有观众朋友注意的。从今天呢一整天开始呢，其实中南部你要留意的就是强风豪雨，而且在山区还是会持续有大豪雨的现象发生。北部跟东部地区来说的话，现在你会发现整个台风中心慢慢通过之后呢，现在开始的确呢有一些地方整个雨势上面是有所的缓和下来，但是还是要注意上半天有可能呢间歇的整个台风的一个环流进来的扫到的时候，还是会出现比较大的一个雨势。但是呢整体的雨势来说的话，从今天的中午过后，慢慢的就会逐步的缓和下来，到明天会较为的趋缓。另外一个要留意的就是外岛的，包括了金门以及马祖，要注意他们的风雨会逐渐的转强起来。而明天呢是整个外围环流的影响，但是中南部不要掉以轻心，因为中南部地区其实在明天来说的话，整个的雨都还是会持续的下去，而且雨势累积下来都还是会有豪雨甚至大豪雨的等级。北部地区来说的话，的确在明天看起来，整个风势雨势跟东半部地区都会逐步缓和下来，也会开始的逐渐的离开到台风的影响。而这整个台风的暴风圈究竟什么时候才会脱离台湾的陆地？预计会到今天晚上的深夜，大概11点到12点的时候，就会逐步的脱离台湾本岛了。但是还是要提醒所有观众朋友，尤其在今天早上也千万不要再出门，因为呢，整个中南部的雨势恐怕会相当惊人。以上这节最新。